我第一次跟他沟通的时候，他非常着急，非常焦虑，一直反复强调孩子咳嗽咳太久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只能通过网络求助于我。他就是咳嗽，半夜咳嗽，有时候咳嗽醒坐起来疯狂咳嗽，完早起来咳嗽。我问他有没有带孩子去做过检查，有没有去别的医院看过，他说去检查了，是咳嗽变性哮喘。就是说的是像变异性哮喘。对对对。都化了一段时间吧，但是吃了50克钠，停了以后，完他又开始了。现在正常。吃这么50克钠才无法开始。一直靠雾化止咳肯定是不行的，归根结底还是体质的问题。你这个不要耽误孩子，你要赶紧把氧气恢复起来，不然倒是很麻烦。它就是寒体所引起来的，你越吃到时候体质会越严重，它是把它压在体内，把它寒气堵在体内，你到时候越吃小，体质会越差，知道吧？从中医的角度来说，这种反复咳嗽的孩子一般属于体虚咳嗽或者是过敏性咳嗽所导致的，是因为体内的寒气跟湿气太多了没排出来，导致孩子咳嗽容易反复。我给他提出的解决方案就是先止咳后调脾胃，只有把脾胃功能调理好，体质才能改变，孩子咳嗽才能够断根。行，行好，有什么问题就直接联系啊。